像都不是生面孔，有没有第一次来的？对呀，好，还是有第一次来的，对对对。那第一次来的，我们待会会先叫他自我介绍。为什么要自我介绍？就是我们还是要在自我介绍之前，我们要先介绍一下什么是哲学星期五啦。就是哲学星期五，它每个礼拜五晚上，它在蛮多的地方的，台北啦、台中，那有时候高雄、台南都会有。那现在好像还有桃园，好像还有桃园。在礼拜五的晚上呢，会有一些地方，或者其实也不只是哲学星期五，有一些空间，不管是像是咖啡厅呀，或者是像好办这一种比较创新的新创的一些空间，他会去举行这样子的比较像是公民论坛的这样子一个方式，就是借我说这个空间，然后去建立起一个对话的，然后沟通的一个场域这样子。那哲学星期五，他从2011年开始在台北，那有一群人在街头上就拿着大声公，就开始这样子在路边的就聊起来，那聊久了，从户外聊到室内。我们今天人那么少，会不会是因为上礼拜在户外，所以大家以为我们以后都要在户外？没有，真的是，对，我们还是会回到好，我们还是会好在好办这个地方啊。那哲学星期五的台中，在从去年开始，2014年的年初开始，就在好办，就在我们现在，待会我们也可以请好办的经营者跟我们讲说，讲一下说好办是什么样的空间，因为有些人会来就想说，他是不是咖啡厅啊？他是不是咖啡馆？对。其实它也不是哈，它我觉得是一个蛮特别的新型的产业啦，新型的产业在这个地方。好，那哲学星期五它就是一个我们刚刚讲，它是一个公共的对话的讨论的场域。那我们希望说来到这里的话，其实为什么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一个哲五的传统叫做要自我介绍？因为我们希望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以群众为主体哦，谁是群众就代表每一个人就是群众嘛，对不对？就是以每一个人为主体的一个对话的场。对话的空间，虽然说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讲者啊，会有语谈人，可是我们希望是在这里，并不是语谈人说了算，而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去表达出，你对这一期今天的主题，或者是说你对哲学星期五有什么样的认识，你有没有什么特别想，为什么今天会来参与？是因为没有参加过哲学星期五，觉得好像蛮有趣的，就来听听看，或者是觉得。今天的主题让你非常的吸引你，让你想要知道，你想要了解，所以你才会来。所以我们自我介绍的时候，你虽然只有十秒钟的时间，可是你可以讲一下为什么你想要来今天这一场哲学星期五。那你可以自我介绍以外，还可以说对这个主题可以发表一下你的想法，这样子。好，那哲学星期五它要怎么运作？它其实每个礼拜它都是靠着许多的志工哦，无论是现在我们有在摄影啊，有在拍照，或者是录影。哦，对，因为我们每个礼拜其实都会进行直播跟录影。因为哲学星期五有一个精神叫做我们会请讲者或者是在场的在这个哲学星期五参与的人不要引经据典。为什么？因为我们希望透过这一种方式，它是一个更平易近人的，更容易了解每个礼拜有不同的议题的时候，它当然会有一些专业的素养在这个主题里面，或者是他个人的想法。可是我们希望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用一个更每个人都听得懂的，让更多人来了解说为什么我们要来做这件事情，或者是为什么我们要参与这件事情的讨论。那所以我们会有开始，我们从去年开始有直播，那我们可以透过，因为很多人可能他住海线啊，或者是南投、彰化比较远的地方，没有办法到台中这里来，所以我们会透过直播的方式，但也可以在网络上看。看直播。那如果说大家有那个不方便露脸，又有什么翘班啊，或者是你今天晚上要上课，可是你没有去的哈，那你可以跟我们讲一下，我们会把你的那个画面卡掉。请进来坐。你好面熟，我看你好像最近常常看到你。好，那哲学星期五的话，我们刚刚讲它是一个以志工在运作的一个团体吗？好吧，我们可以说是一个团体啦，就是它是有以志工来运作的。那我们没有经费，我们的经费其实就来自于每个参与者。如果说你有零钱的话，可以帮我们挹注一下，我们非常欢迎大家挹注哲学星期五。因为像今天的讲者他是从彰化，或者是我们有些讲者会从台北啊、高雄啊比较远的地方，那我们会去补贴他一点车马费，
那当然，这个我觉得这个车马费它其实也是建立在说我们希望，不同的知识可以在不要因为交通或者是距离的问题而会产生那么大的隔阂，所以我们可以借由这样子的方式，不管它从哪里来，我们可以接收到更多不一样的想法跟看法。好，那我们就从那个第一次来折舞的人开始自我介绍吧。你还没准备好？好吧，那同你好了，你也还没准备好吗？你不要变，我每个礼拜都在这里啊。对对对，你先，你可以介绍一下好伴。大家好，我是好伴这个空间的负责人，我是佩慈。那好伴这边大概开了一年多左右，那当时就选择在一个相对没落的这个老城区，找了一个老房子，那开了这个空间。那基本上好伴是一个共同工作空间，就是平常它其实一到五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很大的台中式的拼图桌，那大家可以在一楼或是二楼的地方工作，那可能是当天使用或是月租或是办一张游户卡的会员卡来这边工作。那一般想象会来使用的工作者可能是个人工作者，比如说摄影师或是什么设计师或是写网路什么的工程师等等，他们不用去公司上班，可是他们需要一个好的工作环境。但是其实在好伴有很另类的工作者在这边，像是绿川里的里长，他是刚新上任的新里长，那他的里长办公室就是在好伴这边，所以每天都会有李明来这边找他。或是像厨房有一对正在忙碌的团队，他们是一对妈妈跟他们的两个小女儿一起创业，然后就是做自己手做食物的一个团队，大家也可以向他们介绍。所以好伴是一个多元的工作空间。那另外一块我们在推的是整个旧城的再生的一些想象，像是办市集啊、办旅行等等。那我就要宣传一下我们在4月11号的一个活动，叫做台中旧城文史挑战赛。然后这个文宣在那个桌上有，就是它是一个文史机智问答赛。然后你们可以看后面有些题目，就可以回答一下题目，可以选择你可能是适合，可能是什么同乐组或是变态历史高手组，然后可以来参加这个机智问答赛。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那个台湾复述团体联盟的发起人，我姓张，大家都叫我 Angela。今天这个讲题是因为有一天我跟主讲者从斌在聊天的时候，就聊到他突然间就非常的严重的跟我讲说，这个政党都没有在栽培年轻人，而且大部分的政党都是在恐吓大家不要参与政治，所以呢。他说他今年的那个愿望就是说他要奉献一年的时间在这个主题上面，然后呢我就说哎，那终于那我们就来办这个活动吧。好，所以今天我算是加害者的身份来到现场。那台湾复述团体联盟，我想做个调查一下好不好，有没有人不认识我们这一个团体，保护树木的团体？没有人敢说不认识。好，谢谢。那今天空气污染非常的严重，那我们今天下午也去为了中科五期的那个环评，然后去那边本来贵妇都要变成泼妇这样子去，但又要跟你讲道理啦，又要跟你说教啦，又要跟你讲数据啦，真的是非常的辛苦。那因为其实等一下大家互相介绍时间蛮多的，我就不多讲，但是我先广告一下，明天我们迷失小熊那个地方就是在镇南那个地方举办的是世界森林日，那因为刚好轮到我们台湾复述团体联盟举办，那由于时间非常的充足，也没有特别准备一些什么东西，但是有几个演讲跟表演在那里，那欢迎大家去了解一下。那人家说爱过方知酒浓，恨过方知情重，那我们就把它改成一句话叫做树到用时方恨少，这样子。对啊，没有空气吸的时候才知道哦，原来树很好。那希望大家多支持这个环保的议题，谢谢。是下午三点。下午三点，明天是下午三点钟。而且我特别的期待，就是也许未来在我们在座的年轻朋友当中，或者是在网络上直播的朋友当中，将来有一天，也许你们就是台湾的领导人物。那我不知道，我已经老了，我最大的期待就是说希望未来年轻的这一辈他们能够去产出一些就是智商比现任的这一些人都还要好的人，而且了解我们的环境问题，知道怎样去给予适当的 solution 去解决这些问题的人，这是我最大的目的，谢谢。你很闷吗？你很闷吗？大家好，我是哲翰，我是还蛮常来参加这个活动的。那
至于这个主题谁统治台湾，我觉得我们长辈跟年轻人最大共同点就是长辈都有一个矛盾，就是他们有一个观念，就是觉得说我如果叫你参与从政，好像是在害死你这个观念。那可是相对过来，就是很多决策就是给害死你的这些人来帮你做决定。虽然这个逻辑，我觉得是矛盾在什么？矛盾在这里。谢谢。大家好，我是丽。我现在是在八里山服役当替代役，然后一放假就过来这里。谢谢，谢谢。就你的，不要推迟。大家好，我是一样是个替代役，然后在乌日区公所服社，就是服役，然后我是在社会科。那就是偶尔也会是会过来好办，就是听哲武啊，对。那主要我之所以会对这个题目感兴趣啊，其实就是像比如说好，最近318周年嘛，那大家就会谈说好，那大家改变什么？那其实很318运动，虽然我很不喜欢称呼它学运，可是它的确是蛮多是大概应该有半数都是算是可以算是青年参与的一个运动。那这样的话，那这些人到底跑到哪里去了？其实就是一个令人蛮好奇的东西。那当然就有很多团体啦，那他们到底在哪里？可是主要我自己的观察会觉得说，好像其实大家不大会回到在地去做一些事情。那台中这边呢，我自己是有参与一个就是台中城市发展铁道堂的一个就是团体，然后就是偶尔假日的时候刚刚去跑一下台中一些在地的，就是放掉这样子。那其中也关心到了很多像台中最近土地开发很严重，很多湿地转化这些相关的问题。那就是在这样子慢慢参与的过程中，我这样会讲太长，有一点。你以为我会说没关系吗？就是这样慢慢参与的过程中，其实发现说这种政治的参与的方式跟那种一般自己原本的想象有点不大一样，就是那种失利的角度啦。或者说就是处理议题的方式不再是这种网络上我打了一篇文字，然后说哦发出一篇论述一篇文章，然后号召几个人在某地点做某件事情，那整个想象是不大一样。所以是我今天这个主题有兴趣，是有兴趣在这里。谢谢。青年都去当替代役了。大家好，我是思荣，那我是上班族，现在高雄人在台中工作。那我今天会来有一个原因，是因为之前看过导演拍的片，所以想来看一下，谢谢。大家好，我是高晨，那是住附近的，那时间到就过来了。我是换张新的俊成，那在去年虽然大家一直去投入翻转政治的行动，然后可是我们看到在彰化那个我们在推议会透明，可是民进党议员跟国民党议员都在这方面除了林世贤以外，然后完全就是不理会我们去推动议会监督，我们看不出来民进党跟国民党的差异性有多大。那在这方面我们是有点受挫跟无力感，还有青年在参与政治的时候，同时也在面对毕业之后那个工作跟要花多少时间去投入社会运动，在这方面去抉择。大家好，我是恩腾，那我也是观光新的一员，对。然后其实今天是就是去来听导演的，就讲这个主题，想要也是可以希望可以得到一些答案，来面对我们目前在彰化所遇到的一些问题，这样。谢谢。这边，请这边。大家好，我是志明，是朋友推荐我过来的。那我单纯是对这个题目有兴趣，所以我很想知道，我们今天反向公共参与的政治经济分析，就是年轻人能够做些什么事，然后能够做到什么程度，对我很有兴趣，所以过来听听看。大家好，我是卢双，我今天来关心国家大事，就这样。大家好，我是嘉怡，那今天是我第一次来参加九五的活动，然后我觉得这个议题现在就是。从就是去年开始到现在，大家都还蛮关心的。然后年轻人如何参与政治这样子，所以对我对这一题还蛮有兴趣的。谢谢。大家好，我是佑真。那因为我明年就是手头组，所以我想要更加了解说这个去就是之前的那个运动对接下来这几年的社会发展会还是政治方面有怎样的差异。
就这样，谢谢。哎，你的选区在哪里？我很好奇。高雄的。大家好，我叫信安，我是台中潭子人。那参加折舞有好几次了，不过这一次这个题目，我觉得，我感兴趣的是，从去年三一八以来，我觉得台湾的年轻人走出了一种现象，就是保守的现象。家长会告诉小朋友说，千万不要参与政治，可能是受到过去政治的那种阴影的影响。但是只有自己亲身去参与，然后想做一些。改变，那个改变就是去实现自己的理想，不管是政治上或者是这个生活上哈。那这个公共的议题就是希望大家能够不管在网络啦，或者是亲自参与一些活动哈，都是在改变我们自己的想法，或者是改变这个环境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那今年返乡哈，我住在潭子哈，像这一次，我现在我就表态，我一定会支持洪慈庸。虽然说这个这样讲也是可以的，可是哈，我们还是要讲一下，去哲学星期五，我们虽然不介意政治的介入，不是介入，就是这很难讲哎。不介意政治，可是我们还是会讲说哈，在这个场合，我们希望它是一个公共的，然后开放的。我们也不会反对说你要在这里搞，太支持谁，这也是 OK 的。可是我们不会邀请就参选人或者是政治人物来当我们的主讲者或是领队人哦。为什么？并不是我们不讲不谈，而是说我们觉得它的舞台不在于这里。我们希望哲学星期五这个场域或者是这个空间，它是。开放给更多不容易将声音让更多人听到的这样子的一个角色。可是我觉得我们也没有说这样，一直突然有点吓到我而已。OK 好，没问题。大家好，我是当当，然后我是在中兴大学工作这样。我今天对今年返乡公共参与的题目还蛮有兴趣的，因为就在我自己的认知，这个现象算是。大概从公民运动比较兴起的这几年才有的现象，我不知道我这样的认知对不对啊？所以对我来讲，这个算是一个很前卫、很现代的一个题目。那我本身不处于这个状态，因为我是台湾人，我并不会返乡参与公共的做公共参与，所以我因为在这样的状态下，我会对青年返乡公共参与它的困难或是它。的现象会有一些我没有办法接触到的误解或是想象，所以我想要借由这个讲座去了解说这种状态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这样子。是华方，那我今天有关这个主题青年参与政治，其实我是觉得如果就是民主只有投票的话，那台湾真的是一个非常民主的国家。那青年参与政治就是关心议题，其实是不是什么门槛很高的事情，它就是跟切身利益有关，所以想要一起来关心这个议题。谢谢。大家好，我叫德宇，然后我是中兴大学学生，我是台中人。然后关于青年的政治参与，其实这方面我并不是很了解，所以从这方面。你准备好了吗？好，我讲。大家好，我叫席和，我是个那个秦两字头蛮久的秦六八九。然后，那你有很闷吗？我想问你一下。其实蛮闷的。然后那个在去年就是发生了这次三一八那个之后，我就参与了一下。之后，就是只要在台中有稍微有办的那个，我都稍微看一下跑一下。然后我跑最多的大概就是共同盟，还有那个行偶机上他们办的那种类似像这样子，可是他们那种都是比较倾向说几个主要人物是上面讲，然后我们都是听众。然后像今天哲武，我听说是一个每个参与者都要可能都要讲一下话或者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算是蛮新奇的，所以我想过来看一下这样子。好，谢谢。我们没有心结，不要说我们挖角。对啊，自我介绍可以讲好不好？我是蔡英文来，我们也让他讲。蔡英文来，他也可以讲，没问题的。好，大家好，我是洪慈庸，就是刚刚的学生表态要支持的那位候选人。好，那我今天来，其实这个议题就是实际就发生在我身上。
好，我就是青年，然后我返乡来参与这个政治公共参与这一块的这个事宜这样子。那我今天看到那个兵哥来，我觉得很开心，因为其实，我等一下就是要听听就是兵哥，就是因为我现在会走上这一条路，其实我是希望说给年轻人一些勇气。对，在未来在这一条路上，我希望可以有更多年轻人一起来参与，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说台湾过去这些问题都是因为就是年轻人都不关心这些事情，那让老一辈可能六七十岁的这些老人家在国会里面这样子欧北乱步，所以导致说他都听不懂我们在讲什么话，然后不知道我们需要些什么。好，那自己的国家自己救，那自己的未来自己决定，所以希望大家就是以后能够在这种公共议题上面多多就是投入。那不管你是做任何的职业，我会希望说大家能够把社会跟公益把它考量进来你的人生里面，我们可以为这个社会做更多的事情。谢谢。你们这样不行啊！为什么当你讲话那个摄影机就？好，下一个台语吗？哎呀，当没当？当没当？嗯，我是阿明，吼，我来自中华地方啊。本身是一个做事人啊，去年拢伫个苗栗吼，做事啊。啊，今年转到吼，我家己故乡边头吼，真个种树啊，应该说，你种树要咩开始栽种？对吧？对，我应该是讲做盆栽啦，吼，做个盆栽的啦。嘿，啊，像我今日来进行拢个记树啊，得修剪啦。哦，你讲清楚哦，你对记树啊。看我清楚哦。第一天往在这里。啊，今日吼就是，前几天看到就是讲，迄种陈文明导演吼要来吼，看到伊个名就来啊啦吼。啊是今日第一天来吼，台中迄种吼，特发吼礼拜五啦吼，哲学星期五，好听。你讲台语讲国语哦，会使；，别讲客家话，我嘛是会使。我可能听无咧，我嘛是无记。你嘛要讲台语吗？哦，台语不太行。大家好，我是于山，然后我是朝阳科技大学的学生，那我读视觉传达设计。那我今天会来那个哲学星期五，然后一方面是。就是我想更新也了解，就是同志这个字，也就是一群人很消极或是很积极的，自己一个地区嘛。所以说我们同时可能是同志者，有可能是被同志。对，那我想就是去理解这件事情的历史脉络。然后一方面是我想再看可不可以在今天就找到一些我报告的。灵感，对，是在取材的，对。我平常应该是归档不起的啦，那个是吼，我是温言啦，嘿。温言。哦，对对对，哦，我是台中教育大学老师，多谢。大家好，我是张舒瑶，我是一个学生，还是同行，可以叫我来，谢谢。大家好，我是佑真，然后我也是学生。你们两个是谁找你们来的吗？你们这边讲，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崇明，我也是中兴大学的学生。那就是去年第一次投票，然后就是蛮有感觉。什么感觉？什么感觉？对，就是蛮有感觉的。对，然后因为去年我是彰化人嘛，然后。最近特别有感觉，就是以为换了个县长会比较不一样一点，结果，对啊，他还是要开发，对啊，就会有时候。所以你后悔吗？就更有感觉。对，感觉越来越深了。感觉越来越。是吧？就这样。来，前面这一位。大家好，我是介成，然后我也是中兴大学，然后也是在去年就是第一次投票。也是有一点感觉，对。对，那对今天这个主题，因为青年，因为自己21岁，应该也算是青年，所以想说自己的同侪可以到什么样的一个，就让可以到什么样的一个表现自己之类的，
对，就是可以学习或者是作为参考的对象这样子。好，谢谢。我觉得这个可以看出一点世代的差异，就是他们第一次投票都很有感觉，我觉得我投很多次的都没什么感觉，根本就都没有上。大家好，我是信龙，我也是哲武的志同。没有，好，不要勉强他们，不要勉强他们。他们喜欢在那个外野的地方。大家好，我叫廖巴水，我是替两礼拜五的志工，我是讲今日来看到我，投票我是对我来讲是足早的代志啊，但是这点就是我真坚持，我毋捌投国民党，是我有投票是开始，我投的较早投的拢袂掉，到尾啊，经过十万年，最后发现阮投的拢上万票，是第八名是。里面我们要来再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志忠，然后就晚上有空来听一下，这样人家分享这样，谢谢。志忠要退选了吗？志忠来说退选。大家好，我是凯旋，那也是哲学星球的志工。那其实也是318学运，318运动的关系。那从去年毕业回到台中我的家乡，那也有机会开始接触这样子的公共事务，所以也对这样的议题也有兴趣。好，大家好，我是余晨，然后我觉得这个题目还蛮有趣的，因为近年返乡就是之前他有出走过嘛，那他到底为什么要回来，回来可以做哪些事情，那有什么样的公共性，那会碰触到什么样的政治经济的问题，然后就想说来听一下导演怎么样谈这件事情这样。然后我自己是彰化人，可是我毕业之后发现彰化我找不到工作，所以我来台中，所以我也在想说或许什么时候可以回去彰化这样做一些事情，谢谢。大家好，我是韵芳，我也是哲学星期五的志工。那对今天这个题目呢，我自己是，我的想法是因为之前的选举嘛，然后其实有蛮多就是年轻人也出来参选的，那有些人有选上，有些人没有选上，我蛮想听听导演对这部分的那个因素影响因素的分析，这样，谢谢。大家好，我是那个妞小铺的国防负责人，那今天会出现在这里是。感谢那个好伴佩奇，他让我在这边跟大家简单介绍，所以不要占据太多时间。我们如果大家往厨房靠近，也会闻到很香味道，因为我们今天做了一些团购要做的食物。那希望以后我们有多出的时间，会多做一点请大家吃。然后等一下我给大家名片，有时间的话，明天到我们城镇去了解一下。很谢谢你们，这是我第二次在这边认识啊，这里面有几位我见过也认识，那有些没有，希望以后。有机会可以跟我聊聊，我们有一些理念还算是对目前的食品啊，就是我们的很重视食安，就是我们做的都是比较健康的东西，比较又可是又很好吃，如果有机会多做一点请大家吃就知道，那不要耽误大家太多时间，谢谢。自我介绍，不知道要干嘛，这边有点吓到我。对啊，自我介绍你只有10秒钟哦。大家好，我是东海社工系的林彦廷。那今天就是在网络上看到这个青年返乡的这个议题，都想要来参加看看。谢谢。好，我们不要吓你。我觉得那个所谓的，因为其实我也不是台中人，我是南投人，所以那个所谓的青年返乡，你看，就是读完书、当完兵，然后回到南投，你也不知道南投到底能干嘛，更不要说什么政治参与啦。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会讲说。投票是无感的，你知道吗？因为每次投就是哦好就结束，因为根本你投的那个人根本不会上。我们在一个水深火热的那个内地，可是我觉得所谓的青年返乡的参与哦，是那个政治经济分析，其实我看不太懂。我觉得回家乡好好的养一只鸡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事业。有些人可能知道我在讲谁，可是我觉得那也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说。不管你是回家乡要好好的去接手你的也许是爸爸妈妈留下来的家业，去好好的养一只鸡，把一只鸡养好，或者是把你们家的田种好那或者是回去当正二代，正二代也没有什么太
不行的地方啦，可是我们是想要看的是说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诠释所谓的正二代嘛，对不对？ 也是有些人可以当得很好的，只是比较少而已啦。那对了，因为我也不知道要说什么，然后我们就把麦克风交给我们今天的主持人，好不好？来，总。